楼顶，楼顶这个地图真是太恶心了。两个医护多情打双，两个万户的话，医护带上织姬这个流派在第三届比赛还是相当的恶心的。但是在这个进攻的时代不好说呢，东方先试探一下。哦，一个 KO 抓住了对方的落地。这个好难解说呀，我的妈呀！双方是用一个 KO W 蹭到对面，然后一个 U 抓到了顺身，打了一整套。然后对方都在试探，一个 U 步 U 算是 U 龟吧，解了自己的后摇，然后又是一个 U 抓到了对面。想用U反抓一下，哎呀，这个连招失误有点伤。双方在墙角的一个U，后者还是占据了先机。哎，这里是拿一个投技的U不U的投技打到对面，但是没有连上招。双方都很想抓，但是并没有。谁能成功的抓到对面？哎，一个 SU 抓到了 KU 的后摇，然后一个 U 抓到对面，但是被零爆炸开。这里是想直接抓对面 U 了，但是可能是还是太长了。这个话说这个丝带半天没见他放过呀。这个 U 直接抓到对面，然后被炸开。双方的血线还是比较健康的，现在说。众所周知，医护的 U 的投技是不会击倒的，被防住，但是松防了，这个大招空了，直接被抓到后摇，但是又连招失误了。哦，这里是这样，直接用 U 来抓对面，但是直接穿过去了。丝带发出来，但是还是被躲过去了。医护的这个 U 还是太强了，毕竟中间有无敌的时候，用起来还是比较顺心的。被抓到了一个墙角，双方都是想一个预判，一个预判向后顺，一个预判向墙角打。由于织姬奶量问题，一 P 的伤害一直非常的稳定，而被丝带抓到一套之后被打了一套，但是医护的伤害一直都不是很疼。一个 W 蹭到了对面，开始上楼打，又是一个 W。一 P 现在本来就有血量优势，再这么奶下去。二 P 感觉要很难打了，已经，因为二 P 的血线血量是固定的，只要他被抓到一次，就可能要被打死。SU 的一个，又奶了一口，而且并没有抓到对面，想抓一下对面落地，但是没有抓到。这里二 P 被蹭到了一下，然后炸，及时的炸开了。丝带第二下被抓到，被打了一套。如果想翻盘的话，这里可以打一个大招。哎，抓了一下爱的后摇。哎，被抓到了一下，现在血线非常低，甚至一个零爆都会把它炸死。对，我觉得可以一匹灰直接等零爆。哦，然后一个 U 直接把对面甚至就斩死了。哎，这里被一个就是投技嘛，直接打到了，想抓对面落空中，但是没抓到，拿 SU 抓到了一个 K 的后摇，丝带的一个干扰。同时想被一个抓到之后
这个炸没有炸好，只是给自己解放了一套连招，但是对于最后一点伤害，这个炸还是稍微有点亏了。哎，四代想抓，但是被对面反抓了一套，被四代打断。又是一个 W 蹭到了楼下，一个 KJ 想直接突袭一下呢，非常不错的一个想法。哎，拿 U 抓到了一个 W 的前摇，然后又被 W 抓了一个火球了。帝王上下楼还是用利用 W 的范围抓到了对面一个。哎，想用四代抓一下对面，想直接一个优步。哎，这里是双方都用了投技，好像一个优顺势斩过去了，又是一个 W 的抓顺加起身。双方现在哎抓了一个浮空 ，1P 的气量有点大，如果抓了一套打一点伤害的话 ，2P 的血线会非常糟糕。现在利用四代打了一整套伤害，留点气给了零爆。还是用直击机械回血，这种固定 CD 的辅助对于直击来说还是相当的友好的，毕竟可以定时的买一口。四代没有打中，然后被 W 抓了一下，用一个 U 抓到了顺步，双方的气量都非常的多，这说明每次打了之后都会接着一个理所应当的零爆，都在算是试探吧。用一个 U 顺势的就斩了过去，离得非常近，所以很难反应出来。四代的一个干扰，他还是没有抓到对面。二 P 打楼，然后浮空的时候被抓到了一下，这里想用一个优步，但是发现对面在用优。还是这样，用优抓到了个顺。用优其实也不是很好反制这个转户的优，但是得看个先后关系。一段周旋还是被这个 W 蹭到了一下，二 P 的血线还是稍微有点令人感觉堪忧啊。这个 W 可以算是这局的 MVP 了，甚至一个四代踢到了，但是被零爆炸开。能这么蹭死打吗？难道？双方都在试探。哎，一个 U 抓到了在墙角的落地啊。又是一个 U 抓到了什么 ？U 近身还是很难反应出来的，这次再踹到第一脚，然后被U 抓到了后面，还是拿 W 抓到了对面。KU 抓到了一下，这 U 部估计是想突袭一下，但是双方都用了 U 墙角 U 二 P， 现在非常危险了。又被抓了一下，一个大招，然后想抓后摇，但是被一个优步躲了过去，然后接上投技，直接打出了无解的一局。那么这次的解说应该就结束了，到此为止了。